普通人职场逆袭的干货，原来就藏在这些古文里。《论语》中，敏而好学，不耻下问，提醒我们终生学习。《左传》中，居安思危，思则有备，有备无患，提醒我们保持危机意识。《礼记》中，凡事预则立，不预则废，提醒我们做好职业规划。《吕氏春秋》中，万人操弓，共射一招，招无不中，提醒我们要拥有团队精神。《孟子》中，君子有所为而有所不为，提醒我们坚持自己的原则。《论语》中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提醒我们巧妙运用提高工作效率的工具。哪一句你感触最深？评论区告诉大家。